3点34分的时候录制了一个梦啊。哦，刚睡着的时刻，听到呼呼声音的，喉咙前面像风转出来的声音的。刚才好像听到那个风声了，听到风声了，风的声音很大。我以为有什么东西在转呢，醒了以后一看没东西啊。外星人正在安排后续的台风了后续的台风了。那个现在中国那边很多人想到台风就害怕，因为那个又怕风又怕雨啊，想到就害怕，说怕什么来什么，哇，后面台风又要来了又要来了正在规划当中又要来了主要就让人加深印象，就让人们看到不断的重复，不断的重复。一般来说，这人家地球人说概率多少赚多少，相同地方出现短时间又出现相同的台风这种概率太低了但就业点上产生了就是目的就让我们这边现场原来是飞碟旋转引起的飞碟呢又是外星人控制的台风是由飞碟旋转引起的飞碟又是外星人控制的，就想到那个外星人的事往这上面引导所以最近外星人真的大手笔在做这个事，好好再见。